就先拍结婚照是吗？眼镜戴吗？我觉得我现在是先不戴，然后戴眼镜再拍一个。但是我们俩那个这个结婚照的状态是不是还挺准的？我就在学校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走吧，两个人稍微再叠一下，对不对？对，1、2、3，两条河，1、2、3，好，有了。你稍微再笑一点，你自己来看，我觉得你很不幸福。不是那个时候结婚不是先婚后爱吗？你来感受一下。哎，算了，感觉你逼我了，让我知道。来，上开始。再甜一点。我能感受到，让他觉得其实内心已经很现实了。你怎么到的？这是不是？开心，1、2、3，对，好了。哎呀，挺甜蜜的，特像那种广告里的两口子。